四期状哈，讲义的第9题。好，注意到哈，我们刚刚在讨论的那个练习卷上面的那些问题，都是平面的测量，没有立体的测量。所谓平面的测量，就是说我都是站在建筑物的同一个位置上面啊，同一个水平面上面在做测量。那现在我们谈到立体的一个测量，当然我们在讨论过程里面这一类的问题哈，老师会把它简化来算，因为有时候图形全部画在一起会觉得很复杂，但是你简化一点，你会发现它就会变简单了哈。所以仔细看一下一个地方，这是题目已经图形给你了，给你以后它告诉你 AB 是这个山的高度，然后从 C 注意这3个点测仰角，从 C 点去测仰角，啊，因为从 C 点是在那个山跟山那个三角是一样高度的地方。所以把 BC 跟 AC 连起来，这个仰角是30度角，然后从 Q 点测出来仰角45度角，从1点测出来仰角是60度角，然后除了给你这3个角度之外，它告诉你 E 柱的长度是400，C 柱的长度是多少？600，它给你这些条件，问你这个山的高度 AB 等于多少？那怎么办呢？我们来假设一下哈。假设这个山的高度 AB 呢，我用个符号叫 H 来表示它好了哈，这样比较单纯一点，用 H 来表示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怎么去列式？这一类的问题，老师建议各位，你把里面的三角形抓出来，可以抓出几个三角形出来？直角的话有 AB 柱，还有 ABC， 我可以抓出3个直角三角形出来。这样的问题，这样通过这样的方式来解决的话，会比较简单一点。但如果你观察够敏锐的话，你可以不用拿出来，没关系。好，老师换一个方式来讨论，所以我可以抓出3个直角三角形出来。一般这类问题呢，我想这样来解的话，对你来讲会比较单纯。第一个直角是 AB， 角度60度，再来是 AB 角度45度，再来是 ABC 角度几度？30度。然后我们刚刚这3个三角形抓出来以后，假设山高是 AB 的长度是 H， 所以这一段是 H， 这一段是 H， 这一段也是 H， 所以60、45、30是不是都是特别角？既然都是的话，各位看一下，60度对的是 H， 那是90度，所以这个几度角？30度，所以这个 BE 应该是多少 ？H 除以多少？根号3，因为30度对的边乘以根号3等于 H 嘛，所以我要反过来的话就要除以根号3。60度是因为乘以根号3变成 H， 所以要变成30度的边的话，就是要除以多少？根号3。这45度是 H， 所以这一段多少 ？H。30度是 H， 这个角度是几度？60度，所以 BC 是根号3 H。好，我把这3个三角形的邻边呢，角度的邻边，通通把它找出来。那我想说，为什么找邻边不找斜边？因为我要再找另外一个三角形。哪一个三角形呢？因为题目告诉我 ，C 柱1的 C1， 不是 C 柱跟柱1的长度 ，C 柱是600，柱1是多少？400。那以 C1 这2点，我再拉出一个三角形出来。你觉得 C1 要跟谁拉出一个三角形来？跟谁？跟 B。当然，也就是说，我用 C1A 可不可以？也可以。可是如果是拉 C1A 的话，你会发现，你要找出 AC 的长度，还要找出谁 ？A1 的长度 ，A、AC 是都指斜边，所以其实你可以找出另外2个三角形，没关系。那我现在拉的是 BC1 这个三角形。好，我把这三角形拉出来看哦。所以这个三角形应该长这个样子了哈。B 在这里 ，E 柱 C，E 柱 C。目前我知道的条件 ，C 柱的长度这一段是600，E 柱的长度这段是多少？400。好，除了这2个条件之外，这3个三角形里面，这3个边我们应该都找到了。B1 的长度 ，B1 在这里 ，H 除以根号3。B 柱 H， 还有 BC 多少？根号3 H。好，所以等于说我把问题处理完之后，把三角形中搬出来，变成最后这个地方了。这里
1、2、3，三个边都不知道，但是只有一个位置是 H， 所以我要用什么方式来把这个 H 找出来呢？我们刚刚在算的题目里面，大家都用直角三角形比例一下就可以找到答案。那这个的话，你用到我们一直在所学的正余弦的定理，想一想用哪一个定理？我们一直上有学过哈这一类的问题，一个三角形，两个三角形，三个三角形，所以其实在这边你可以看出几个三角形来，三个。三个的话，以前我们在解的时候，你可以从角一来看。找角一的 cosine 值跟 v 出这角一的 cosine 值跟大的 VEC 这个 cosine 值，这两个会怎样？相等，对吧？是不是相等？所以我们找出 cosine 的值 ，cosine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这样子写就好哈。三角形 VE 还有三角形 VEC， 同时取 cosine 1，好，角度是1，均会怎样？用这两个三角形所取出来的 cosine 1，它们都会怎样？相等。所以我来取它们的 cosine 1咯。第一个 ，V 柱的 cosine 1等于写 V 柱的平方加 V 的平方减掉谁 ？H 的平方除以2乘以400再乘以根号3 H， 还记得吧？记得。cosine A 会等于 B 平方加 C 平方减掉 A 平方除以2BC， 所以我现在对的是 cosine 1，所以角度对过来应该是写成 H 除以根号3的平方，再加上400的平方减掉多少？对面减掉 H 的平方除以2乘以根号3分之 H， 再乘以多少？400。好，这个算出来的值跟大的三角形 VEC 所取出来的值应该是怎样？我算一个应该怎样？相等，对不对？提升，移一下镜头。所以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？一样哈。H 除以根号3的平方 ，H 除以根号3的平方，再加上这一段的长度，400加到200多少？1000，所以加上1000的平方，再减掉谁？角一的对边是多少？现在是多少？现在是多少？根号3 H。好，分母的话是2乘以 H 除以根号3，再乘以1000。好，所以我是用三角形 VE 柱里面小的 cosine 1跟大三角形里面 cosine 1，这两个会怎样？相等。好，那要算的时候我们来约分一下哈，这个2跟这个2约掉了，这个 H 除以根号3这两个也怎样？约掉了。400跟1000约一下，剩下多少？2.5而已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不要这样的约，我们这里用2，这里多少？一个2，一个5，一个5哈，100约掉，剩下4比10嘛，所以是2比5。接下来把它展开一下，这个是3分之 H 的平方，3分之1 H 平方加上400的平方1600减掉 H 的平方除以2，会等于这里。3分之1 H 的平方加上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减掉3H 的平方，除以几？除以5。好，所以合并一下，这里应该剩下多少 H？3分之1减1，负的3分之2乘以10，负的3分之10的 H 平方。5乘以1600多少？5乘以6是80嘛哈，所以是8000，会等于。3分之1 H 平方减到3H 的平方，所以负的多少？3分之8 H 的平方，应该是3分之9吧。好，再加上，老师，抱歉啊，这个是1600，上面的那个400的平方，老师你怎么写1600？这个要乘以多少？因为你160，400的平方。
上面老师上面的那个，上面左边。哦，4个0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里应该是80，所以后面有4个0，会等于刚刚这个的乘2倍，有了哈。来这里的话，1/3减3应该是负的8/3，再乘以2，负的3分之几？16的 h 平方，再加上多少？1、2、3、4，200万，所以6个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计算比较多一点哈。所以一项过去的话，这应该是等于10/3，负的10/3，一项过去3分之多少？16，3分之16减到3分之10，3分之几？3分之6等于多少？2，所以剩下2h的平方。这是80万，这里多少？200万，200万减到80万，120万。所以你的 h 平方等于多少？除以2的话，60万。所以 h 等于多少呢？2个0去掉就是提出100嘛哈，这就是100，所以2个提出来10，乘以10多少？100，60可以不可以开根号？60的话应该是写的4乘以15，所以4提出来是多少？2，所以最后答案是200，根号几？200根号6，所以，不是啦，不是200根号，200根号多少？15才对啦。好，这个题目呢，抱歉老师花了比较长的篇幅在讨论哈，但是主要的目的是要告诉各位说，你在解这种立体的问题的时候，就是把它的三角形怎样抓出来，好，这个比较不容易理解哈。不过我们今天有录起来，那我希望说你回去的时候再把它好好仔细的再从头听一遍，尤其那个前面一开始在谈那个三角形怎么去把它抓出来看的时候，这个比较重要。因为一般同学在解立体图的时候，各位旁边那个练习题哈，你会发现图形已经给你了，所以你只要把立体图里面那些图形、三角形一个一个把它抓出来的话，那就会比较简单一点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哈。好，我们这个单元